What?让两条线都比较舒服的是，我上路换血换得很凶啊，这位置感觉要被越了啊！第二个意识到了，打掉了，给眼了 ，AQA 直接摸掉，是过来肚子卡一下，卡一下，闪避闪，顶回来的这种卡，伤害感觉呜，要交闪了，交闪也死，这应该是闪现，应该也被闪现。说实话，第一时间闪现跑了，可以，他也老巨魔了。上路偷了卡莎丁，又要来，但现在卡莎丁六级了，有虚空行走。直接偷的大招上去，等一下国豪的一个，这个蓝量只能按一下，这波能不能顶回来？要交闪了，卡住了，要交闪，闪现 AQ， 哇，下半步靠，应该也是感受到下路有可能要被越来了。这位置看布隆的被动了，是先卡一下，哎，没挂到，哎，但这位置感觉不是很好呀，而且球球在附近，这波会不会出事呀？是，而且一打一这边也打不过，我大人头送出来。出来之后直接一个宇宙之辉，虽然双方晕了一下，但是没有追击手段。不过说实话，这波挂到了，感觉也要先顶，等金角这边空一下。是，看一下中路这边顶到了，伤害够不够？差一下一个大招。有大师了，这有大招，伤害是绝对够的。Fofo身上是虚弱，没有一个治疗。能怪峡谷先锋。中路两边双人组滑起来了，一个炫光晕到两个，但后续这边能不能继续跟？感觉不太能。是，看到。这团战还是要看这个无音的发挥。来了，这个位置要抓 King， 重点绕到后面。Q 技能被躲掉，直接练一下塞拉，直接练一下挖掘机，想直接打吗？但是这明显 Fofo 的伤害就够吧？是，这边带的伤害够把 King 浪费了一个闪现。哎，但是这个石云秃子伤害有点高，迫使这边卡萨回头，节奏也开始好起来了。是，两颗人头，一颗是上路杀 Fofo， 一颗下路杀 King 的一个塞拉斯。要去中路想开，但是两边互换大招，骗掉宝石的一个大招，回头应该要打第二波吗？但是不好留人，现在蓝区是受到了 top 的一个进攻，蓝 buff 感觉要没了。关一下 King， 直接点名。哇，这波很激进，但一技能没有拉回来，伤害不是很够呀，这位置，而且进塔了。那铁男反手 King 也是有偷了铁男的一个大招，顶到的是国豪，国豪的巨魔交闪现以后，这个位置能后续的留住对方吗？兔子卡的不是很好，但是这边一个银焰的大招伤害是很高，闪现布隆给大招，已经留住了对方的一个挖掘机，挖掘机走不掉，卡萨是直接被 King 给击杀掉了。King 在正面的一个点名点到人，在小黑屋里面，哇，这样的话球球也同样的是被收掉。这位置 Fofo 直接疯狂追击，布隆被动也挂上，逼出奈特闪现。这个位置，下一个一技能闪现来了 ，Fofo 是直接闪现点出 Fortig 的一个闪现，还在跑，还要继续追。威恩还有一个被动，被他们虚弱，那应该是三剑直接带走。而且奈特这位置也已经很绝望的站在塔下，是血量太危机了，这波就应该是塞拉斯过来扛塔，然后顺利的赤金竹子再回一口血，一技能拉直接的这个伤害去杀掉这个塞拉斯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看一下这波，火箭腰带点，没拉到，哦，这个位置就是没有拉到。而且说实话，这伤害差的不是一点啊，这拉到了伤害也不够呀。是，然后后续卡萨甚至是选择是一个闪顶去顶到对面，虽然对面的流人这波因为没有罪名，所以大圣花火只能打伤害。上野兄弟又站出来了呀，是还是我们熟悉的滔波节奏。但是心魔这一波的闪现冰川裂隙很关键，心魔这波开的非常果断，对，就成功把滔波这边五个人都留住了。主要这波你宝石也没。刚刚是一个破败，现在羊刀直接拿到。哎，下路三六九这边也是没闪的，是，而且这波点了，点了一下，但周围都是对面的人，球球也来了，做一个支援。这波点国豪能不能先杀掉国豪？国豪感觉要被被动烫死了，但是出来的铁男也是自己也扫了，宝石那么有大招 ，King 的位置很危险，但 King 也偷了宝石的一个大招。哇，这波大招效果都很好，而且后续这边波波来了，感觉有一波收割，杀掉兵线，但是心魔也不演了，这位置直接来，因为时间是完全来得及的，看到了滔博的。打野，你原本以为他露馅了，但其实他是在时间上面的掌控，哎，知道这波大龙已经是囊中物了。
这位置佛佛已经一个人单带到这边了，哎，一个拉到了这个位置上来，伤害有点高，但是有一个虚弱，关到小黑屋之后直接是被六环直接 boss， 是两次的一个三环打出来以后直接把铁男给处理掉以后，超过现在感觉有点尴尬，这路高地是直接放掉，宝石并没有下大招，先冷一手埋伏一手，因为这个时候确实已经看能不能守住吧，这种守住的话滔博多吃两路线是直接一波，不想夜长梦多，至少拆个三路吧，下路直接开始点高地了，下路没塔，卡拉丁上来被一顿乱点，但是这边被迫开出自己的炽天使，但这个高地塔怎么办，这威恩的伤害太高，而且杨刀现在是已经叠满了，锤头兵扛了非常的久，正面过来吸一下，想开波波把宝石丢过去，炫光炫到了，虚弱给到波波，怎么可能要倒，宝石的大招这时候再落下来，这是滔博的一波机会吗，铁男过去一个一技能拉回两个人，而正面 Kingen 现在好像没有太强的一个作战能力，是被铁男点了一个大招，卡扎丁终于拿到国号的一个人头，但这时候金角回头开启他的一个营业，但是这时候挖掘机卡扎找到一个机会过去，全刀伤害给到他，应该处理不掉金角，自己是倒下了，但是正面 Kingen 也是被迫交闪现拉开，两边最后阵亡的是一波一换二，滔博是守住了自己的一个门牙，主要是必须要把这个看一下，这波这波其实波波有点给机会，是讲道理啊， Q 破败，加破败，这波波也跑不掉，是身上没净化，没水银，他出的保命装备是一个绿叉，而且这波其实 BLG 第一时间是一个分推的一个阵型，人员分散，而导致被滔博给拉扯了这么一手，哎，就是说球球进去也就球球跟卡萨进场的空，赶紧用 Q 技能一次刷十发子弹，哎，这个位置炫光是没有配合好，控制没晕到，正面想开了，这时候球球被迫要先交自己一个大招，那后面卡萨想直接走金角，直接被金角给点死了，三九九过来也是直接点的一个金角，那后面的一个团战呢，这波感觉没有人在限制 Fofo 的一个输出，Fofo开启自己一个大招一直往前滚，Fofo 一个三下倒下，而这时候 Knight 也是只能回到自己的一个泉水，这时候后方关了金角的三九九也没有打赢这个皇城的一个 PK， 那这样的话正面的话 BOG 的攻势只有一个卡萨丁没有办法挡住， BOG 今天以2-0击败了滔博，也保持了自己对于季后赛的一个希望。可以，今天 BLG 感觉整体其实两盘都没有太多失误。Hello， 西摩可以先跟所有在收看直播的观众们打声招呼吗？大家晚上好。可以，感觉这个采访难度有点高，能不能交给你啊？那也是，首先恭喜你们获得了这个 BO3 的一个胜利，然后现在来到两连胜，然后你现在是心情怎么样？心情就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就今天有没有想到今天能这么顺利的就赢下来？没有想过输或赢吧，就打就行，就尽力就行了，是吧？那对面。在 BO3 的第一局其实是前三手全部封锁了国豪的打野英雄，在这种情况下选出猪妹拿到 MVP， 你觉得今天国豪的一个发挥怎么样？发挥就算还算比较亮眼吧。可以，刀枪不入啊，我感觉这也走马哥风格式的一个采访。那我来试着跟西摩互动一下，就西摩想问一下，就是第二局在你们的下半部蓝区的时候，有一波就是对方是铁男三六九先过来想开你们的塞拉斯，后续反打上面来说，那时候你们想追击，那你最后是选择闪现大招，那时候的一个队内沟通是团队希望你把这个团把对方留下来，还是你自己判断那个时间点可以这样子去打一个操作呢？当时好像有人问可以留吗，我想了一想，我有闪现有大就上，可以，我让他成功的讲出了10个字，我还是比你厉害的，你还是这个毕竟经验丰富。没有，那还想问一下心魔，就是说其实 BOG 最近是两场的 BO3 是胜利了以后，你们现在整个局势上面来说对季后赛来说还是有希望，你觉得这段时间你们的队伍最大的改变是什么，让你们可以去获得胜利，以及在今天可能是个积分上面比较高的滔博手上拿下这一胜呢？就是沟通会做得好一点吧，然后尽量去少犯一些没必要的失误，减少失误，多沟通啊。简单的来说，还是这我们常常聊的，但是简单又最难的点，是吧？那最后还是一个问题，也是想聊一下，就是威恩中单这个选择，就是在对手先拿下卡萨丁的时候，队内是怎么去沟通，最后让 Fofo 去选择卡萨丁这个英雄呢？因为波哥他，我们对他的为人都比较自信，
他觉得可以就选。哦，所以 Fo 哥的威恩是相信队友啊，已经有准备过的啊、嗯。那中间的时间点进到游戏里面的时候，其实对方是派出铁男来跟 Fo 的威恩对线。那段时间就队内有因应这个对方的一个转线来做沟通吗？嗯，后面是有做一些沟通，就去换到卡塞丁那边跟卡塞丁打好一些。但是那个时间点可能已经来得比较晚了，对吧？就是，那最后还是想问一下，就说对于 BLG， 对于你自己，对于自身来说吧，就是有没有什么这个赛季的最后的一些展望？因为我觉得跟粉丝说的话，可能这个问题已经有点国际惯例了，太多了，对，太多了。就最后你想借这个时间点，比如说对任何人说，有没有什么目标？对，有没有什么目标？立个什么 flag？ 是，目标就是希望接下来的比赛能越打越好。好，很简单，很简单。感谢，那我们感谢西摩，感谢西摩，谢谢西摩，也恭喜 BOG， 也希望西摩可以像你说的一样越打越好。谢谢。